抓住台股趋势，别忘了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好，大家好，欢迎收看《走向有双龙投顾的名誉》。那我们先看今天台湾表现。今天台湾是从这个上个礼拜礼拜二这个国安基金宣示做完护盘之后，那到今天也是形成一个连续四天的一个连四红。从上个礼拜礼拜三大涨这个374点，礼拜四涨113，上个礼拜又涨112，那到延续到今天又是涨了一个169点。那这短短这四个交易日，我想针对大盘的部分，今天整整涨了一个764点。那这个涨了764点，我想距离这个月线的一个压力，月线目前是落在14731，那今天收盘是说今天这个最高点，大概就是差一个，差不到10,131,131, 等于是说到现阶段，我想距离这个月均线大概差大概30几点，就即将要来到这个月线的一个压力区。那重点是说，针对这个波段，从这个国安基金宣示这个护盘的之后，连续四天涨了700多点。那问题是说这个波段，我想我们就每一天跟各位分享，包括就是说在从上个礼拜礼拜四召开这个法说会的这个2330全职龙头台积电的一个部分，台积电一样从这个波段，从上个礼拜礼拜三开始做一个起涨，短短这四天台积电总共涨了46块钱，46.6块，那涨46块钱，各位你就是说每台积电，因为毕竟它占了全职最高，那相对于就是说每涨一块钱，台积电涨一块钱，大概贡献这个指数大概是 8.5 点，那你这个 8.5 点你去乘以这个涨的这个46块钱，大概在这个阶段点台积电贡献这连续这四天的一个涨幅大概贡献到391点。那等于是说台积电几乎占了超一半 51%, 这连续这四天涨了760点。等于说台积电单单一档个股它已经贡献 51%, 超过一半是由这个台积电一档个股贡献出来。那当然话，这样子代表的一个含义就是说，以在这个阶段点，我们也之前从上个礼拜之前就每一天跟各位强调，你这个盘你要去做到一趟止稳反攻，无论如何台积电甚至包括像股王大力光的2454这 IC 设计龙头联发科，让这些个股无论如何它形成一个叫表态的一个上攻。那表态上攻，我想随着这些个股，包括台积电，包括大力光，包括联发科，最近这连续几天的一个强攻之后，这个盘果不其然由落底，上个礼拜二落底之后这样一弹，也弹了这个700多点。那相对我想就是说也宣示就是说这个阶段点受到这个国安基金护盘的一个信心的一个回笼，等于说这个波段这个台股大盘即将就是说在上个礼拜二这个点就是已经是这个阶段点大盘的一个底部。那这个底部通常都是利空的一个淬炼，我想近期这利空一拖拉苦，那毕竟我想我们在之前也跟各位分享过台股以往通常都是联动这个美股的一个道琼工业指数，就是说联动这个美股的科技类股。那问题是说包括像美股的部分，不管是说像道琼工业指数，道琼在6月17号大概早我们快一个月的时间，它已经领先落底，目前打了第三只脚，月线已经全部都站上去，月线已经站上去，这道琼的部分 Nasdaq 指数，这是以往来讲台股大概跟 Nasdaq 指数的一个联动系数大概超快接近90%，这代表一个含义就是说美股科技类股只要涨，通常台股就是涨，涨的几率是高达这个 90%, 都是联动系数，那它跌台股就跌。那问题是说在这个波段台股由于受到这个借券放空空单
的一个这个势力哈、空方势力很嚣张的一个结果。等于说哈、，Nasdaq 指数啊、在6月16号哈、它已经率先落底啊、，6 月16号啊、这个比道琼工早一天了哈、那等于说相较于台股的话哈、领先差不多、快接近一个月的时间了。早在齁 ,6 月16号齁 ,Nasdaq 指数已经形成一个落底齁，已经落底齁，到目前已经打了第三只脚齁。那尤其像 Nasdaq 指数齁，月均线齁已经连续三天齁，三天都是在月线以上齁，代表就是说这个月线也即将要做个收复齁，趋势已经开始转上齁。那这代表的含义就是说，以美股的部分齁都已经形成一个短线中线齁，都已经正式转多，都已经转多齁。那当然我们 review 回台股的部分。6月16号当时台股在这边齁，在这边齁 ,15838 点齁，后续齁美股已经落底，那结果台股齁是多跌的是1900多点齁，给下1900几点齁。那所以说我想，既然就是说齁，早在当时齁，在1月份那时候齁，每一天成交量能动辄都是3000多亿、4000多亿的一个成交量哈，那时候指数在多少？18000多点啊，那18000多点的时间点哈，全市场的投资人哦，不断做个追逐哦，大家拢在买，大家拢在抢哦，啊结果哦，现在已经这个台股大盘跌到4600多点啊，反而成交量能哈，都做一个极度萎缩哈。这一两天哈，到今天也不过才2200亿哈，差不多是以前哈这个头部的那时候差不多一半左右的一个成交量哈。那既然以往哈，在18000多点、7000多点那时候哈，大家一路在做追逐，那问题这个 timing 哈，哦，我们在之前也跟各位强调哈，股票市场最大的利多叫什么？跌升哦，就是股票市场最大的利多，因为毕竟哦，不管大盘不管个股哈，在走的一个观念都是哈，都是走一个循环观念哈啊，所以说我想哈，在这个阶段点，既然台积电已经率先哈形成一个叫做带动啊，那等于说台积电也是哦，这一波台积电涨了46块钱哦，从护盘之后哈，礼拜三到今天哈，涨了46块钱，大概涨了到10%啊。那这个涨了46块钱，等于说占了哈391点啊，占指数大概391点啊，占了一个百分比是51%啊。那等于是说哦，台积电月线也都已经站上去啊，月线已经站上去啊，它是更早落底啊，在7月5号就落底啊。那所以跟我想哈，在这个台积电哈，单刚这个波段这个台股齁，反攻的这个总司令的一个齁状况之下齁，台积电做带动，那也全面性都做上表态齁，月线也都已经重新收复齁，大盘还没有碰到月线齁，那台积电都已经收复上去。那所以说我想后续齁紧接而来，我想齁其他的一些相关个股齁都会形成也叫陆陆续续的跟上齁。那既然就说台积电齁它是领军齁，带动齁单刚这个波段齁反攻的这个总司令齁，那当然的话，因为毕竟这个权重个股很大齁，权值比较大齁，那我们也不会建议各位去买台积电齁，我们就是说针对相关齁台积电的供应链齁，台积电齁大同盟的这些个股齁，我们来做到一趟叫做什么看大做小齁，看这一只个股齁，看它的表现齁，就是说它还没有去形成一个叫转折之前，你都可以针对一些齁台积电相关的一些中小型的这些供应链的一些直接受惠的这些厂商齁来做到让齁买进。就如同我们在上礼拜齁，不管是说像这个1560齁，像中沙齁丁雷百，我们在从上个礼拜一齁带着我们会员去做买进齁齁，到今天我们是做这样获利出场齁，那相对就是说齁，以包括像中沙齁，这都是台积电的供应链齁，中沙齁 ,8028 齁，这个升阳半的部分齁，上个礼拜五齁全面性齁都是锁涨停齁，都锁涨停齁，到目前齁这细钢台积电也不过涨了齁 ,46 块钱齁，涨幅大概 10% 齁，那各位我们等一下给各位分享齁，包括像升阳半，包括像这个齁中沙的一个部分齁，你看大
做小的一个结果，我想齁，你的获利的一个速度齁会更快齁，获利速度会更快齁。那毕竟针对看大做小，你要去针对哪一些个股，我想我们的标准的一个技巧齁还是跟各位做强调齁，这个之前我们都有跟各位做分享。你在这个阶段点可以针对就是说齁，基本面的一个状况齁其实并没有去做改变齁，只是说股价已经严重齁超跌齁。那超跌之后相对应现阶段齁法人的筹码已经开始形成叫由卖转买，同时符合这个两个条件，基本面维持绩优，然后法人开始已经转买，筹码面已经开始做转买，那甚至股价超跌，那我们就针对像做细制材一样都是台积电供应链的这个像力旺，力旺今天是涨停板锁住，涨停板锁住，买点需要产生在902块钱，像力旺我想这两个股是从2520块钱一路做拉回，对2500几块跌到多少，跌破900块钱拉回 64%， 基本面有没有改变，获利的部分今年第一季的获利4块接近5块钱，年增率也都高达快接近 25%， 6月份营收都还是在做人持续成长的一档个股，股价已经大幅度修正 64%， 跌掉三分之二，腰斩再腰斩的一档个股，配合买点需要产生，那今天力旺锁住涨停，看大做小，你速度获利的速度会更快，中沙齁，其实这个是这个日线的一个日线的买点又已经出现齁，就是说当时你卖在 169, 拉回齁，现在又可以做波段的角度的一个买点齁。那问题我想我们在上个礼拜一已经产生这个短多齁，短线的这个买点齁。那短线买点产生之后今天做创高齁，我们先执行一趟的短卖齁，先执行一趟短卖齁，中沙齁。股价做大幅度修正，基本面好不好，获利上半年第一季的这个获利呢 ,EPS 的一个公布都成长超过一倍，110%营就是说获利成长的一家公司，营收六月份公布营收一样都是今年度创今年以来的一个是个新高，实际上就做创高，基本面维持绩优，星星这档个股是一样，我想这个 ABF 载板三雄当中只有这么一档三星星的部分是纳入到这个台积电的这个大同盟里面，那台积电大同盟针对这个 ABF 载板一样短就低档的买点能产生在 147.5， 那这个波段我想 ABF 载板三雄股价拉回幅度都相当深，那各位你也看得出来就是说包括我们刚跟各位分享的像中沙，中沙在上个礼拜四齁，它是除息齁，除息当天齁除了多少，除了两块八齁，除了两块八齁，除两块八当天涨七块齁，顶礼拜拜喜起七块齁，上个礼拜五涨13块钱齁，涨停板锁住齁，那等于说齁现阶段我想这个惯性已经在做改变齁，之前我们不太建议各位去参加这个除息，那问题现阶段这个除息的这个惯性已经在做一个悄悄的一个改变，包括中沙上礼拜四除息之后马上填息，上礼拜五又锁住涨停，都已经很顺利说让填息，新兴也是同样，上个礼拜五7月15号除息3.4块，除息3.4块当天订了100块涨3块钱，差一档档一点点要填息，到今天新兴涨多少，涨7块，全面性获得填息，全面性做填息，那 ABF 载板只有这个新兴我讲到今天已经全面性站上月均线，月均线趋势已经开始往上，这代表这个 ABF 载板它三雄当中它是做一个率先起攻正式恢复多头的一档个股，基本面获利成长都是 1.158%， 营收年增也都超过50%，都在创一个叫今年的一个新高，基本面没有做改变，那等于说现阶段法人开始由卖转买的一个结果，这个非常非常底部的个股一样都可以请各位看大来做小，针对这种比较轻薄短小的一些低位阶的一些个股来跟着我们做买进，都是像台积电大同盟这个台积电供应链的一个厂商汉磊赶快
低阶的买点已经产生啊。那汉磊一样，在上个礼拜五除息啊，除息 0.34 啊，那上个礼拜有一天就已经全面性做填息啊。另外一百拜过汉磊是涨五块钱啊，一天都填息啊。那今天大概收在平盘啊，一样波段的买点已经产生啊，各位你都可以去留意做买进啊。这个波段它股价已经腰斩啊，除就是说跌到 53% 啊，就股价腰斩。那上品这是一档做这个特用化学的一档一样台积电的供应链的一个厂商，高档卖讯在 287.5, 低档的卖点在 250.5, 基本面的一个实际上状况，营收一样都是在创历史新高，获利第一季公布的获利年增率都超过 60%, 一样基本面非常非常好的一档个股，股价已经大幅度修正，配合买点需要都已经产生，我想这个都是一样，都可以请各位留意看大做小的一些相关个股。那另外魏老师，我们就说我们在今天一样在早上开盘不久，都有特别针对除了像这个半导体供应链以外的一些个股，那我们在针对相关电动车相关的一些个股，我想我们在这个波段不断跟各位做锁定的，这很简单，这三个族群，第一个叫网通，第二个叫电动车，第三个是针对这个半导体的一些相关供应链。那像电动车相关，像茂联，茂联刚好今天产生这个买点在 322, 那我们也带着我们会员去做买进，相对应他今天我们在9点18分开盘不久，依然都在我们这个 Telegram 一样都直接分享各位，无私分享，希望各位你都一样能够同步跟上我的脚步，有行情你要去做有行情的事情，无行情你一定要拿出你积极的一个行动来跟着我们去做买进。茂联体维西买点在 29.95, 一样我们在今天早上9点18分电动车相关的一档个股，今天收盘大概涨了快接近 5%, 全面性都做一个起涨，这些个股任何压回都还是可以请各位密切来做上跟上脚步，是针对我们在今天相关分享，不管是说相关看大做小的这个半导体的一些相关供应链跟电动车相关的一些个股的一个实际上表现。那另外我们在上个礼拜丁咧摆上个礼拜礼拜一，因为毕竟这些半导体这些供应链的厂商也不是说在今天才在做一个创高，包括我们在上个礼拜礼拜一我们在早上9点35分一样透过我们这个软体当天挑出来这个快打短多个股两档，一档这个高价转多的这一档个股，那短多个股包括像8028升阳半一样是半导体供应链，4503金宇这档个股是这个做这个换卖机的一家厂商，那另外一档高价位超过100块钱就这么一档1560的中沙，我们在上个礼拜一就分享各位这三档个股，那我们也同步带着我们的会员去做买进，买进去之后我想我们在今天早上都很清楚告诉各位，今天趁创高我们都执行先获利去做到落袋，获利落袋收回这个资金之后我们才有这个资金再往新的这种轮动个股去做到买进，新的轮动个股去做买进。那包括这三档个股我们看一下，8028升阳半上个礼拜7月11号丁咧摆拜银，我们在9点35分的时候分享各位买点需要刚刚好做一个产生，买点嘟嘟出来当时长这个样子。那经过一个礼拜时间各位看一下，当时买点在这边56.3，56.3在这里，经过一个礼拜拉到线，达到今天创高已经来到76块钱一个礼拜拉开多少35% 的一个获利，今天已经轻轻松松把这个获利放到口袋里面去，有买有卖才叫真正获利。那升阳半一样上个礼拜礼拜五都是锁住涨停，今天做一个持续创高。那我们在今天早上 10点18分都有预告各位，我们已经实行这个获利出场，卖完那时候大概还有涨到 4%,7%,4%, 到收盘收平盘。收平盘短线上已经涨多了一档个股，分享之前涨这个样子，分享之后一个礼拜涨这个样子，升阳半的部分
金鱼齁、哦、买点在这边 ,36.3 齁、哦、到今天一样创高到42块钱齁、哦、,42 块钱齁、哦、赶快你当 KeyGoPower 齁、哦、我们一样预告各位齁、哦、我们已经做一个出场齁、哦、获利出场齁、哦、这个价差大概 15.7% 齁、哦、金鱼。中沙齁、哦、一样买点在这边齁、哦、今天一样做创高齁、哦、虽然盘中一度涨了7块齁、哦、到收盘是涨3块钱齁、哦、我们一样二话不说先执行一旦获利出场，因为毕竟我们要去做换股的一个动作。那等于说中沙一样顺利做填息之后，上个礼拜四除了2.8块，那相对等于说从卖点区要产生之后到今天创高来到 152.5， 这个价差22块钱，22块钱再加上 2.8 元的一个息值，这个获利等于是说总共来到快钱25块探几家伙25块齁，差不多快接近20%的一个获利齁，一样先获利做落袋齁，获利落袋齁。中沙在上个礼拜齁一样，我们不断盘中跟各位做追踪的状况之下一样齁，你任何压回齁你是不是买齁，当天齁涨了它快7%、8%齁，顶了100拜喜齁，拜过一样有压回你是做买进，收盘就是涨停，就是涨停齁。那我们在上个礼拜我跟哥做预告齁，另外一百拜个个锁住涨停齁。那我们会预计在这个礼拜齁，在今天齁先执行一趟那个获利出场的一个动作齁，把这个资金齁做个回收齁，再往新的轮动个股去做移动齁。那相对我想这些个股我们都全面性齁，不管是说今天分享各位齁，像这个电动车像茂联啊 ,TVC 齁，全面性都是在 Telegram 齁给各位做第一时间分享。重点是说齁，您买到赚到了没有，我想这个才是各位齁你最关心的问题齁。那如果说你到现阶段还没有去加入我们这个 Telegram 还有行列齁，一样你都可以直接输入我们这个账号齁，直接做一个免费的这个加入齁，甚至包括像上个礼拜丁咧拜拜引齁，不管像齁这个升阳半齁，短短一个礼拜齁拉开 35% 的一个获利齁，中沙齁又来到快钱25块钱的获利齁，一张你就赚了快钱25000齁，涨停你的利润25万已经轻轻松松放到各位你的口袋里面去。那当然我想在这个阶段点我们在上个礼拜礼拜三有跟各位相关分享，这些个股其实在这个 timing 大盘跌成这个样子都是属于一个叫什么超跌。那超跌每天我们强调各位你要跟着我们去做到当家的勇敢买进，一点爱背一点爱背。以前齁、哦、很高18000的时候你用抢着去买齁、哦。现阶段您跌了4600多点，你不敢买，你不敢买齁、哦。那你不敢买你不会买齁、哦。我们在上个礼拜三齁、哦、全部就说直接跟各位强调齁、哦。我们当天软体有跳出两档个股齁、哦、一样齁、哦。你想要知道哪两档直接打电话进来、哦、我们的服务人员就直接告诉各位齁、哦、毫无条件齁、哦、直接先跟你讲齁、哦。甚至齁、哦、就这两档齁、哦、神准跟虎脸齁、哦。那这两档个股一样在隔一天齁，上个礼拜礼拜四齁，就在7月7号齁 July 齁 ,7 月7号齁 ,9:35齁，赶快齁，又再度直接把线图都分享各位齁，第一档叫神准齁，第二档叫虎脸齁，一样一档是网通的，一档是电动车的齁，一样齁，这两档个股齁在上个礼拜礼拜四齁一样齁、哦、礼拜三你有打电话进来你就事先知道齁、哦、礼拜四我们就全面性就在我们的 Telegram 齁、哦、比较破你较贵气齁、哦、你就直接齁买点需要产生齁、哦、你做买进齁、哦、那我们在当天也都直接齁、哦、上个礼拜礼拜三齁、哦、趁黑盘齁、哦、一刚向冷霸规定齁，我们一样趁黑盘齁、哦、已经做好这个、哦、卡位上车的一个动作齁、哦，买进去之后齁、哦、神准齁、哦、到隔一天齁、哦、礼拜三去做买进，礼拜四锁住涨停齁、哦、礼拜五再锁涨停，两天两根涨停齁、哦、后续一路涨一路涨齁、哦、到7月13号齁、哦、上个礼拜礼拜三齁、哦、30分钟卖讯产生，我们先做卖一半齁、哦、先卖一半齁、哦、这一趟价差38块钱齁、哦、后续到7月14号60分钟卖讯产生，我们就做一个全面性的一个出清齁。那毕竟我想真的神准的部分齁，今天又拉上去，等于是说齁，这个后续齁，我们宁愿各位齁卖错齁，你都不要去爆错股票齁。那当然话我想以这样个股齁，后续齁再上去的话齁，都还会有下一趟的买点再做一个产生齁。那等于是说齁操作一样很简单齁，请各位务必齁
哦，买你现在产生做买，慢性产生做卖，哦，先把这一趟38块的价差，哦，获利换口袋之后，哦，后续又继续涨的话，又有新的卖点，买点产生，我想，哦，顶多是少赚，哦，减谈，哦，少赚不会怎么样。我如果说你抱错股票，哦，一去不回头的一个结果，哦，这30几块的获利，哦，都会做一个很大幅度的一个打折扣，哦，神准的部分，哦。那你要包像胡连，哦，一样上个礼拜三买进，哦，上上礼拜三了，上上个礼拜四锁涨停，礼拜五差一档涨停，后续天天都是收红，天天都做创高，7月13号30分钟卖讯产生，先卖一半，29块的价差，再隔一天，上个礼拜五订了礼拜五卖讯产生在156，全面性你把这个持股我们全部做出清，28块钱的价差，今天收在151，够差5块，一样，会买一样要请各位要会卖，那我们在上个礼拜也有跟各位相关分享三档个股，包括像月峰，一样，分享之后隔一天涨停，后续我想 到今天都这个都昨天上个礼拜五涨，今天继续涨，元泰也是赶快，都实际在做上攻。那当然话这些个股一样都请各位，静待这个卖讯产生，我们在做卖的一个动作。那毕竟在这个阶段点，我想，就是说这个国安基金护盘之后，我想很多观众朋友们，你不相信行情，你一路都是裹足不前。那重点针对后续，你该买进哪一些个股，我们一样老话一句，希望各位务必好好跟上脚步。那么在现在有提供给各位这个一次拥有的活动，除了你可以掌握魏老师我们这个盘中第一时间带进带出的这个相关讯息以外，我们的护证这一套快打部队这个操盘软体来协助各位，不管是选股跟这个买卖点的决定，那相关这个活动讯息各位你都可以直接来电做一个直接下询。好，祝各位明天操作顺利，明天见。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你想赚钱吗？订阅理财周刊频道，18位专家提供最快最多样的看法，从每天早上10点半到晚上10点，每30分钟就有一档最新影音上架。你还在等什么？下个富豪就是你了。